各位同学，大家好，我们现在要来看单元一数以式当中的第二支影片，有关根式的运算。那在这边呢，根式的运算如果只是简单的加减乘除的运算，我们就留给你自己复习。这一支影片呢，最主要是要针对双重根号的化简。如果你是双重根号的话，你要跟别的根式化简就会有一点难度。所以，我们希望双重根号它是有办法把它化开的，把它化简的。好，那你可以看到下面我写了化简的一个形式。我们先从一个例子来看起，比如说我要化简根号二加根号三，怎么化呢？所谓要化简，就是希望根号拿掉，就是希望里面是完全平方。那里面要怎样可以变成完全平方呢？刚开始不晓得的时候，我们就假设一下根号的二加根号三里面可以变成一个完全平方。它既然是二加根号三，所以显然里面的完全平方一定有根号，所以我不知道它是谁，我就假设是根号 a 加根号 b。那不可能是刚好是一个嘛？那我们就试试看它是不是根号 a 加根号 b 的括号的平方。那假设这样之下，我如果可以解得到 a、b 的话，那我就有办法把这个双重根号给化开。那怎么解呢？意思是不是就是根号 a 加根号 b 的括号平方会等于二加根号三的意思？所以我只要把这个根号 a 加根号 b 的平方展开，是不是就是 a 加 b 加两倍的根号 ab，它会等于二加？我要两倍根号 ab，所以我这时候得把根号三的两倍里面提出两倍，强迫提出两倍出来，那我根号里面就要除以四，对不对？所以这样才能左右呼应，我要解这个 ab 嘛，所以这在告诉你说，我的 a 加 b 就等于二，我的 a 乘 b 就等于四分之三。好，那所以呢，我要怎么去解它？我们两个未知数，两个方程组，其实我就可以把 d 用 d 用第一个式子，把 b 用二减 a 带进来，把 b 用二减 a 带进来之后，我那个第二个式子是不是可以变成 a 乘二减 a 等于四分之三？我是不是就展开会变成一个 a 的一元二次方程式？你就可以去解 a 了。解了 a 之后，再带回来，b 等于二减 a 这个式子，我是不是就解出 b？对不对？好，来啊，所以思考一下，好，理论上这个计算就留给你。可是通常你想想看嘛，老师出这个题目啊，数学老师都蛮仁慈的，数字通常不会太丑。你想想看，两个数相乘四分之三，相加二，猜到了吗？四分之三是不是可以看成二分之三跟二分之一？二分之三跟二分之一加起来刚好等于二。好来，所以这道题目好来。慢慢算的部分留给你，我们很擅长一点的话，就看出来是二分之三跟二分之一，所以我就解出来了。所以我们看到这个解题关键，就是告诉你说，根号 a 加根号 b 括号平方展开，好，要一定那个相乘的部分有两倍根号 ab，所以如果它那个双重根号里面那个根号没有两倍，要自己强迫提出来，再来解。AB 就是一元二次方程式。如果你刚刚是自己慢慢算的，不是像老师这样 sense 猜一下的话，你解出来的 a 应该有两解，一个是二分之三，一个是二分之一，应该不是只有我这里写的 a 等于二分之三。可是如果另外一组解 a 是二分之一的话，那你的 b 就是二分之三。那我们在这里养成好习惯，因为这两个交换的话其实是一样的嘛，对不对？那养成好习惯，我都把大的当做 a。小的当做 b，你待会就知道为什么了。好了，我们把这个答案带进去，那是不是就是根号二分之三加根号二分之一括号的平方？双重根号就平方可以拆开，是不是就等于根号二分之三加根二分之一？有理化分母一下，就变成四分之根号六跟四分之根号二，所以你是不是就解出来了？看得出来，这样的双重根的化简，掌握里面要变成完全平方的格式，并不会太难。好来，那。把刚刚的概念我们总结一下，是不是就是你只要里面可以变成一个 a 加 b 加两倍根号 ab，它就是一个是根号 a 加根号 b 括号平方，双重根号就可以展开，就是根号 a 加根号 b。好，在这里思考一下，小心，你想想看，根号 a、根号 b，我是不是一定双重根号都可以化开？其实不艰难哦。你要去解的时候，你要注意到我根号 a、根号 b，那我根号里面的数一定要正的啊。你的 a 跟 b 就一定要是正数，所以如果按照刚的解题程序，你解出来的 a 跟 b 如果有人不是正数，就代表你这双重根号没有办法化开。好来，所以有办法化开，要在 a 大于 0、b 大于0的条件下。好，再来，我们双重根号里面那个根号二加上两倍根号 ab，有时候它也会是减的。那如果是减的呢？你就想看，如果你是减两倍根号 ab。那不就代表你那个完全平方，把它改成根号 a 减根号 b 就好啦。所以这时候我不拆开就变根号 a 减根号 b。那又要注意，我们的根号出来一定要正的嘛，对不对？
所以你我说一定要大于零，所以显得你写在前面的那个 a 就一定要比 b 大。这是为什么刚刚我在讲前面那一个双重根号的时候，我说养成好习惯，把 a 取大的。刚那一题是 a 等于 1/2 跟二分之一，我后来 a 取二分之三嘛。其实最主要是减的，因为减的，如果你一不小心，你把那个大的写在后面，你算出来就是负的，答案就不对了。所以干脆不管正跟负，都养成好习惯，把大的写前面，就是 a 都是取大的。好，来，那这样双重根号，如果你已经知道怎么把它化开，我们来看一道练习题。来，这道例题，他说，如果这个双重根号的整数部分是 a， 小数分是 b， 我要求这个值。其实要求这个双重根号的整数部分，不一定要把它化开。你想想看，根号72、8864、9981，所以72比64大，比81小，它是不是就是8点多？那你双重根号里面的11减掉8点多，是不是就剩2点多？2点多开根号就是1点多，所以显然这道题目的整数部分是一。可是小数部分呢，显然它是有根号的啊。你即使你不要，你用按计算器去把那个小数找出来，那只是近似值约估哦。好，所以你用计算器操作的时候要小心，你觉得不要太快的取那个近似值，除非你有办法。好，可是这个 a 跟 b 啊，你还是得分辨出来。坦白讲，你有办法把那个小数的，你已经知道整数部分是 a 了，你的 b 呢就是这个数减一。可是你在按计算器，其实也不太好按。我们来试试看，我有没有办法把这个双重根号把它化简开来。好，所以解这一道题目呢，我们就先想看刚的复习是不是双重根号化开。是把里面要长的 a 加 b 减掉两倍，根号 ab，这时候就可以变根号 a 减根号 b 括号平方。记得 a 要比 b 大哦，所以根号 a 减根号 b 就是我们双重根号就可以化开。所以一开始你要变成这个形式，你根号72里面没有两倍嘛，对不对？所以要先把那个根号72先强迫拆出，提出两倍来。那不是不就是11倍的根号72，72提出两倍就变成11减掉两倍，根号18。所以，如果我们对照来看的话，就是告诉你这两数之和是11，两数乘积是18。我没有办法用 AB 哈，刚刚我们前一段都是用 AB，可是这道题目的 AB 已经被题目用走了，它的整数部分是 A，小数部分是 B，所以我就把刚的那个公式里面的 AB 换成 SY，就是 S 加 Y 等于11，S 乘 Y 等于18。所以一样，按照刚刚的想法。不难解，sense 不难解出来。你看，相乘18就是2跟9啊，相加刚好11。如果你没办法这么快，那你是要把 y 代11减 x 进来，好，就 s 乘上11减 x，那一样哦。你解出会两组解，可是记得哦，你看这一题又是减的，记得大的要写在前面。所以你看，我 s 取大的，我 s 取9，那 y 取2，所以我们把它代进去呢，是不是就变成根号9减根号2的完全平方？这时候完全平方是不是就可以把它跟双重根号就可以拆开，就变根号九减根号二，根号九就是三嘛，所以其实就是三减根号二。那三减根号二是不是在跟刚一样，根号二一点四一四，三减一点四一四是不是一点多？其实刚我们一开始就知道了，a 就是等于一嘛，对不对？好来，所以这时候我要写出来，a 等于一，那 b 嘞就是这个数把整数部分减掉，三减根号二再减一。那是不是就变成二减根号二？好，其实你看看得出来嘛，就是零点多。你不要在这里把那个根号带一点四一四去做约估，那这样答案会不对哦。好，那所以其实 b 就是二减根号二。所以当我们知道了这样的 a b 的问题之后，题目要求 a 减 b 分之一加 b，就再把 a b 代入就可以啦，对不对？好啦，a 减 b 分之一加 b，我的 a 就带一进来。那我们的 b 呢，就带二减根号二进来。那这时候我们注意到，我的那一个分母呢，其实是根号二减一。根号二减一呢，我要化简它，所以是不是要变分子分母同乘根号二加一？分子分母同乘根号二加一之后呢，重点我们这样就是有理化分母嘛，啊，不要忘了我后面还有一个二减根号二，所以呢，我的分母根号二减一，根号二加一，a 平减 b 平是不是就刚好等于一？就刚好等于我剩下我的分子根号二加一，再加上二减根号二，所以这一道题目根号二约掉，答案就等于三，所以这一道例题的答案等于三，你算对了吗？好。不要忘记，好，双重根号的化简，其实用直观去思考，就是里面要变成一个完全平方。好，那这个影片就到这里。
要记得往前继续学习哦。